超有一件宝物，刚刚在他后面站了好久，我就是想不到，彩花姐这好神秘。非常神秘，这个大概在去年的时候，我去尼泊尔，然后我的仁波切跟我结缘的一个东西，他那时候拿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哦，这什么？怎么这么漂亮啊？这是一个柜子，而且我是辛辛苦苦的，真的抱着它，然后搭飞机从尼泊尔回到台湾的。对哦，这不能托运哎。对。可以托运，我怕它摔坏。对呀、啊，对，因为我抱着我会比较安心一点点，然后我就这样一路对飞回来，飞到台湾，然后秀喵喵这样子，非常珍贵，这是我人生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件宝物。那现在可以我们打开让大家看一下，好，来高志，请，很重要的哦，好恐怖哦，对，打开什么东西跳出来，我咬你，快出来咬你，哎呦，不要打开啊，你打开，你打开，我便宜的，便宜的。你打开看看，花姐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应该就可以。他就看，现在很紧张。什么神秘箱？哇哇，金碧辉煌，是一尊未来佛。对，它上面有很多的宝石跟装饰品，因为很细致，然后功法非常的好。未来佛，那时候我就感觉哇，好棒哦！仁波切说他只有这一个，然后他要跟我结缘，对，所以我就好感动。当时我就掉泪了，就热泪盈眶，因为这种东西很难。很难有嘛，对，可能它只有一个而已，因为它做这样子这么细致，然后这个工这个很难，像刻啊什么雕啊，然后再上颜色啊什么，而且有应该有你有绿松石之类的，这个整个的名称叫神龛。那另外它的工艺呢，它的工艺它应该叫做什么工艺？它叫什么？这我没有研究。这个工艺叫做漆器，哎，它有立体的感觉，没有？就是用漆上过的。哦。啊，上层变成很厚很厚，这样变成凸出来的。是。啊，所以真的是漆器。啊，像这种大概也就是在这300多年前的工艺。那为什么要有神龛呢？比如说在尼泊尔啦、西藏啦，它很少有都市。那大家居住都可能就是住在帐篷里面哈，所以他可能要搬动，所以他要做一个神龛，不像我们家里面的，我们家里的神龛是固定的，对不对？在密宗里面大概都是可以活动的，所以才有这个神龛。那您刚才讲到的这个未来佛，未来佛，那跟以前佛跟现在佛有什么不一样呢？他是未来会成佛的人。那现在的佛是谁呢？现在的佛是释迦牟尼佛。那以前的呢？也是释迦牟尼佛。这个娑婆世界的更前面有一个燃灯佛。哎，我听过。燃灯佛是释迦牟尼佛的应该说长辈，也是他帮他做这个应该讲说提拔，然后他成为了我们娑婆世界的教主，那现在释迦牟尼佛他已经离开了，他去哪里了呢？他去了兜率天，那他就预言，再过80000岁，就有一位弥勒佛、弥勒菩萨要来我们这个世界当我们的教主。我们怎么判断他是弥勒菩萨呢？因为你看他的手印啊。这个大手印叫做说法印，这个说法印就是燃灯佛、释迦牟尼佛跟弥勒佛的共同的大手印。他们不时都在说法。说法的意思就是怎么样的能够教诲这个娑婆世界这些众友情们，如果能够开悟，然后走向一个极乐的状态，所以这个是我讲密宗里面，你看他戴的这个法冠哈，其实很多密宗的法师都有戴法冠嘛，所以我们唯一可以判断出来他是弥勒佛的，就是因为他的大手印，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佛龛里面的这个佛像是鎏金的哦，哇，真的是可以跟你做这个结缘的仁波切，
我的上司，我觉得非常有缘分哦，非常有缘分。嗯，我把它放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就是开门见佛。哇，我开我们家的大门，打开就可以看到，对，就可以看到未来佛这样。你也把它供奉得很好，嗯，我就把它放在敬重它，放在当然是。然后对，你知道刚刚他来的时候是坐在副驾驶座，我还系安全带。哦，真的要放好哎，一个刹车不得了，我的座椅一个紧急刹车，我过哦，天哪，我会很心疼嘞，我说要系安全带，是，真的是你的宝贝，要买一张机票。对啊，没有那时候我就觉得我要抱着他，而且看起来是老健。哦，看起来很有年岁，这个应该有300年，300年哈，这是一个漆器，所以你有这个缘分，我们觉得很非常幸运哈，可以看到这么漂亮的鎏金，鎏金佛哈，这个人家说这个缘分叫殊胜，是说你意想不到的，然后你放在家里以后，你所得到的那种关照。也是意想不到的，所以当你把佛请回家以后，你要做的事情就是礼佛，是你有礼佛吗？有，我有在拜拜礼佛，好，拜拜礼佛，念经，哈，你都念什么经啊？我其实都有哎，念佛号什么，这个莲花生大士啊，是，我有唱，我有出了一张专辑是。一张佛教音乐的专辑，很虔诚，以身相许。我那时候就是出完波比没有多久的时候，我就发了一个愿，我要出一张佛教音乐的专辑，这是我自己花钱然后自己做的，然后都是莲花生大士啊，还有就是嗡达雷都达雷都的说话啦，还有心经也有，然后就是药师佛经。然后还有几个经，然后一起，然后最后是我仁波切的开示，什么叫快乐？然后我最喜欢跟人家结缘就是心经，像我的心经手环呐、戒指啊，如果人家喜欢，我都跟他结缘。我们仁波切讲的说，你跟别人结缘，你也把这个经文带给他，祝福他，所以他一直不断的在流动，所以这个祝福是一直都在的，对，所有的佛菩萨都会来帮你助你，只要你心存善念，然后你有求于他，他都会在，一点都没错，是一点都没错，所以从作为一个佛教徒，就是要一颗清净的心，哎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哎，高士，请把它关起来，谢谢，好好。哎呦，评估前要关起来。休息，不要听到这个价格。来，我们不要他评，来评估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评估一下。来，是，请见价，50万元。哇！天哪，真的！一个300年前的漆器神龛，里面有一尊弥勒菩萨的这个鎏金像，这个已经是非常殊胜的缘分，而且我们刚刚一开始我就讲，我要请彩华姐来，我等了快500集，请她比请神难，就没想到我一直请到她，还请到神，每个人的高价。你们的节目要做，我觉得我们的节目会有 Bobby， 真的会有 Bobby， 这个 Bobby 太重要了，因为你知道彩华姐当初就那首歌，我觉得有一种变全民运动了，因为你知道已经红到连日本人都会跳，你一定不相信，来高志。都是来，来哦，来哦，来哦！验收一下，我在看哦。哎，剥皮是吧？可以吗？这样 OK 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可是我觉得我比较想要看，你知道我们等了500集，我今天我们那个做不成女婿也要在丈母娘面前跳一下 ，OK 啊？我还是很想要看彩华姐本尊帮我们跳一小段，一小段，剥皮一下我们的那个。大寻宝家，我们跟你一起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一起，那我就先 教你一下下。它其实不难，是就是右边一朵花，右边一朵花，右边开右边，开右边，右边在这边的右边，然后左边，好左边，然后右边，右边，左边这样开6朵，然后第七次往下，然后再往上开花，然后左边 Bobby， 右边 Bobby， 然后上下，啊，这样。OK， 好，对，其实不难嘛。那第二段是上下啊之后，上下啊，左边波比，右边波比，然后再来转个圈，还要转圈，哇！第二段是啊啊，旁边啊啊，
哦，好，电视机观众应该准备好。我站前面，你们就比较好。来，好来，预备，预备，带动跳的概念。好，那一起来，Bobby，大家在2021年呢，牛年行大运，然后能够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发大财了。没错。转圈哦，转圈。